欢迎回来。在这个礼拜当中，我们刚刚看到关于4大公投这件事情，其实蛮多人关心的，因为现在看起来俨然变成蓝绿双方的大战。那么也因为公投需要办这个说明会哦，所以国民党呢原本也推出了这个说明会的一些人选，可是却是临阵的时候不行，我们要更换名单。在更换名单的过程当中，也引起党内的一些质疑的声音，因为呢，赵少康先生就很生气，说原来我是下4，那所以为什么还是这个我必须上场呢？我上场不是就变下4了吗？而这件事情其实某种程度也引起国民党自己内部的一些质疑声浪，就说，你阵前换将这样子，你自己气势就先弱了啦。那我想先请教一下委员，你怎么样看待国民党里面阵前换将，然后内部自己在那边瞧不定的这些状况？这里是朱立伦这个弱势党主席的危机啊。我想不只是派谁出来辩论这个事情，而是国民党对4个公投的立场。那原本不是4个同意嘛，后来变成2个同意，什么2个尊重，也有1个人喊3个同意，一个尊重，也有2个同意，2个随便。我不知道，你觉得对一个公投那么主张那么多种，其实朱立伦很早就把公投当成是他的重大政见。那么你应该是这些地方党中央都要有一整套的一个论述，甚至他党中央的立场很重要。结果他一走下去，发现那个重启核四在新北，你让那个侯友宜跟那个什么林姿妙，人家明年要选举嘞，那这个是有强烈地域性的议题，他当地绝对反对啊，然后又跑出一个马英九，因为地方县市长比较不懂全国性的话，对，这像一个党吗？但民进党这次比较严肃看待了，因为自从那个罢免案以后，民进党认为这个，尤其是公投案，因为这件案子易攻难守，就是就对方只要讲一个，你像那早教问题，他跟你讲一个环保，你要讲半天呢，他就丢一个，他讲一句话，你可能要讲2个小时对吧？其实早教哪里是环保问题？早教是蓝绿发电问题，蓝绿少有的共识，那是国民党是在通过。国民党那时候没有停建核能厂的问题，所以那是缺电的问题，以及天然气跟煤之间的转换。这民进党把它缩小开发面积。但不管如何，反正公投就是易攻难守，然后就是检验执政党，因为民众要复决嘛。所以民进党很早就定案了，那就是全党这个要很严肃的看待，要把它当成一个重大的考验，每个公职都要办这种说明会宣讲嘛。可是前几天有一个民调就说，其实民众普遍对于要公投，大多数人不知道所以当民进党说你们每一个公职都要办这些说明会的时候，你们有把握可以冲出500万票吗？这没有办法，也要有办法了。你只要把那种名气给打上来，因为打到最后就不会是议题取向了。而是政党对决了，到最后就是喜欢民进党，或不喜欢或讨厌国民党所以，但是很重点就是说，你这个党一定是行动一致嘛，像国民党现在在这个辩论会第1场是11月13号嘛，国民党就派了3支下士出来，3支下士，其实愿意出来辩论的，其实党都应该全力支持。他们说下士也是因为民进党推出的曾文生、陈吉仲等等，王美花他们也下士所以他们才派下士不是地位的问题，而是你有没有办法辩赢对方，你有没有办法讲出一个道理，你有没有办法让对方就是说对方公输理，而不是对方的职位高低所以上次下次哪里是用这样来看？而且就算你要为朱立伦找一个理由临阵脱逃，你也不要用上司对下士，你可能别记你自己国民党我派过来也去所以在这场辩论会，代表民进党，你不要看有的是次长，但他对这个议题是从头主管到尾，他是非常熟悉的。你像曾文生，对，他是次长；陈忠燕他是次长，但是他们对于他们本身职责范围内的公投议题是非常了解的。那国民党派的人，战将呢，罗志强谢龙介你也讲要叫他们画虎兰或者在那边修正，也许他们强但是你要讲到有东西呢，那可不一定所以原则上各党应该都是派最强的人。
那么党应该是强化这些出场人的一个代表性啊。那国民党就没情没的公家写这下士啊。赵少康讲的也没错啦，他说那难道我是下士吗？确实，我是觉得朱立伦一定看赵少康不顺眼的。有可能他你叫我党内搞一个战斗蓝，对，所以有没有可能是党主席其实要借此清理掉旁边的这些党内的威胁？我们要来看下一章哦。也因为党必须要有一个一致的行动，这样子看起来，如果是蓝绿对决，因为这一场这个战鼓哦，是朱立伦先雷响的嘛，因为他说这个是一个倒戈公投，这是一个不信任公投，所以是看起来是国民党比较是要冲嘛。那既然你们是主战的，那团队不是应该要脚步一致、行动一致吗？但是你看到国民党里面哦，看起来的确，刚刚委员也特别提到，不知道说，原本是4个同意，后来变2个同意2个尊重，后来变3个同意1个随便等等的，就是有各种不一样的排列组合，包括了在核四的这个3好1反对。3好1反对，包括这个核四重启这件事情哦，宜兰的林姿妙就说，他反对。然后国民党副秘书长林维洲说，核四这个就尊重了哈。然后呢，国民党的这个国际部副主任黄玉军他说，这个反莱猪吼会影响台美的贸易哦。然后朱立伦就说，这个对2个不是我们的啦，那所以对于重启核四跟真爱早教是尊重，就是变来变去。我想请教一下明贤，那所以到底现在是怎样？为什么国民党不能够从头到尾啊？这个就是倒戈啊，这个就是不信任啊，就大家一起一致就好啦，怎么会有这么多的异声？这个也是一个好现象嘛。过去郡县每次在民党很常笑国民党你国民党一言堂，你们家务长是主席说了算，公投呢，一定要立场一致，拜托大家对议题一样不同的声音你用不同的声音呢，如果照过去，你们讲很喜欢笑国民党啊，林维洲别讲开除党籍有吗？没有啊，所有针对议题的问，因为公投是对事，不是对人，所以对事当然大家有不同的见解嘛。譬如说对核四的议题来讲，我对核四我也是比较保留。核四很多人对他，譬如说侯友宜也是有意见呢，卢秀燕也是有意见，不是林姿妙而已啊。所以很多人的立场跟现在包括推动要重启核四，这个是意见是没有那么一致的。所以对国民党来讲，国民党就提了2个案，是我们联署嘛。对。就是那个公投绑大选跟反莱猪的部分，这2个，那其他是策略联盟嘛，就说，所以当然我同意啦，内部有意见没有错，可是，在战术上这个会有问题的，会出了一个说你前后立场矛盾的时候，不是矛盾，说你前后立场没有办法整合的时候，你怎么去一致枪口对外啊？对，所以包括整个在野党你要去做整合啊，譬如说国民党是4个同意嘛，那。民众党跟时代力量有的是2个同意，有的3个同意，就说大家立场会变成不一致嘛。我觉得这个需要去做整合啦。那至于说要不要把它升高到蓝绿对决或一个倒戈，这个是它的政治效应去外溢出来。我觉得还是要就事论事，就公共议题来讨论的。小玉，你看这会不会影响到朱立伦的领导力啊？一定会嘛？其实你说黄玉军跟林姿妙，他就是为什么说吃了诚实豆腐沙包？因为都是跟自己的个人利益有关嘛。因为如果说你要重启核四其实还蛮靠近宜兰的这个地方，就是北部几县市都是反对的啦。对啊，那黄玉军因为他被衔命要去这个美国设这个代表处嘛，驻美代表处，对啊。那万一他如果现在不讲的话，那这个他搞不好连美国那个签证都没有，美国大门都进不去了。美国人不想理他这样。对，那我最后要讲了，就是说朱立伦讲这个上4对下4哈，真被人家批评是不3不4啊，因为就是你这个就党内大家就开始，包括赵少康这些人，那为什么他会反对这个名单？因为这个名单最早是江启臣提的，江启臣主席时代就送了这个名单。那朱立伦上任之后，他就一直想要，其实他规划很久了，要推翻这个名单，找不到理由啦。所以我会觉得说，去讲上次对下次的这个幕僚，其实都要打屁股啦。所以朱立伦，你想换名单，你想要换代表，你就说嘛，你就自己换，反正你是主席啊，你干嘛要冒出一个上次对下次，搞得这样子党内里面互相打来打去，反而是破坏了党内那个团结。先稍微休息一下，待会再回来。